243集。刚说到这里，外面的许寿就来禀报，说是有个叫郝建的来见大小姐。哼，还真是说曹操，曹操到呀。姚心忍不住笑了一下，起身出了房门。心姐，郝建见了姚心，就跟见了什么似的，笑得那叫一个灿烂。我可见着你了。姚心皱起了眉头。胡事不登三宝殿，你小子有什么事求我呀？心姐，嘿嘿，我来看看心姐也是应该的呀。郝建急忙指挥着手下人将带来的东西一趟趟地搬进了院子。既然这样，那还真有事儿。郝建急忙窜到姚心的跟前，他就是来求人的，哪里能让心姐将他的话给堵回去呀？说吧，又是跟谁打赌斗鹰啊？呵呵，心姐，不是打赌，是那些人不服气。郝建一脸的为难。真的，他们天天来跟我下战书，说要跟小黑决斗。你答应了？嘿，没有心姐点头，我哪儿敢点头啊？郝建嘿嘿一笑，嘿嘿，要不然让小黑再去镇着那些不知天高地厚的。呀，你当我家小黑是玩杂耍的？姚心嗤之以鼻。啊，不是，这有彩头的，真的，只要赢了，最少一万两。姚如新的眸光闪了一下。这样吧，我不要你的银子，你去县城边缘地区给我找个大院子，然后我要买粮食，越多越好。郝建皱起了眉头。行的话，小黑帮你扬眉吐气，不行的话，就麻溜的滚蛋。心姐，行，必须行啊。郝建急忙一拍大腿。我在县城的东边有个三进的院子送给心姐了，至于粮食，保准要多少有多少。他家不够，还有禽兽家呢，总会满足心姐的要求的。杜云鹏，你跟他去吧。心姐，那小黑。十五之前我家小黑是放年假，什么事都不干，要比过了十五吧。杨心摆了摆手。嘿嘿，心姐好嘞。郝建乐了，留下一堆礼物，带着杜云鹏一溜烟的跑了。忙忙碌碌又过去两天，顾清衡还是没有回来，家里却又来了一位不速之客。你是？姚心看着从马车上走下来的漂亮的像仙女似的女孩，一脸的疑惑。你好，我叫窦雪梅。窦雪梅脸上的笑容无懈可击。请问明一哥哥是在这里吗？明一哥哥？姚心皱起了眉头。谁是呀？随即回头看脸杜曼。你去家里，谁知道什么明一哥哥？杜曼就回去问了，没一会儿冯氏却跟了出来。表小姐。冯妈妈。窦雪梅在看到冯氏的时候眼眶一红，眼泪就掉了下来。果然是你们呀。说着就扑了上去。冯妈妈。彩桦也急忙上前行礼。冯氏还有些怔愣，却下意识地接住了窦雪梅。表小姐，你们找过来了。这些年雪梅等明一哥哥等得好苦呀。窦雪梅却哭得不能自已。冯氏也红了眼眶，对这个表小姐她没什么坏的感觉，只知道这孩子几乎天天跟在大少爷身后，夫人也对她挺不错。此时虽然奇怪他怎么找了过来，却也不能不搭理他，
只得看向了杨如新。啊，星儿，这是大少爷的表妹窦雪梅，自小是在顾家长大的。哦，既然是亲戚，那就先在屋里坐吧。杨如新心里虽然不得劲儿，但是还是给足了冯氏面子。三妮扯了一下杨如新的袖子。大姐，我怎么觉得这个女人不是好人呢？好不好的有什么关系？这里是咱们家。杨如新微微的挑眉，所以你们要表现出主人的大气来，明白吗？三妮点了点头。会客厅里，你就是星儿妹妹呀，谢谢你这些日子对明一哥哥的照顾。窦雪梅露出一个十分天真和开心的笑容来。你也是雪梅的恩人呢。哼，窦小姐谢我。杨如新乐了。窦小姐，你用什么身份来谢我呢？你这莫名其妙的话让我很奇怪呀。窦雪梅的神情顿时一僵。一个村姑住这么好的房子，肯定是将表哥带出来的银子都坑走了，还真是不要脸呢。不过很快就恢复了正常，还露出一个无辜的笑容。表哥落难至此，幸亏星儿妹妹照应，雪梅道一声谢，难道不应该吗？这样说呀。姚如新忽然做出了沉思状。当初我见你表哥的时候，他可是要自杀的，我救了他一命，然后呢，他瘸腿眼瞎的，我还帮他下针呢。说实话，我算不知道，一算呢，我好像还真为他做了不少的事儿呢，是吧，冯姨？冯氏点头。那既然窦小姐找来，还要感谢我，那就拿出点诚意吧，就随便给个10000-20000的银子吧。什么？窦雪梅差点惊叫出来。你这是抢钱吗？我怎么抢钱了？姚如新表示很无辜。是你说要表示感谢的呀，那难道你就是嘴上说说喽？说完还给了对方一个鄙夷的眼神。冯氏只能低头当作没听见，对于窦雪梅的忽然出现，他也觉得挺奇怪的，不过现在也不好问，毕竟是亲戚，而且还不知道大少爷的态度，所以无论如何都要维持个表面和谐。至于星儿，他可没权说什么，真要是将来成了大少奶奶，他都听对方的。你，窦雪梅气得差点吐血，但她知道此时不能发火，只能露出委屈的表情来。星儿妹妹，你这样说我真的好难过，当年表哥出事儿，我死的心都有了，可是我就相信表哥能够逢凶化吉，所以这几年我一直在安堂修行，为的就是给表哥祈福。说着眼泪就下来了。可能是老天爷可怜我吧，真的就等来了消息，所以我连夜赶来了，就是想见见表哥。姚如新的目光微微的沉了一下。哼，这么深情啊。不过面上反而露出了一副钦佩的表情。窦小姐真是一片痴情啊，简直是惊天地动鬼神了。旁边的杜曼却不知道为什么看着这样的杨如新，总有种想要喷笑的感觉，只好将目光移开。当年夫人在的时候就说过要表小姐做儿媳的。彩画看不上杨如新，总觉得她太粗鄙了，根本就配不上大少爷，此时急忙开口。凤妈妈也是知道的，要不是后来出了事儿，现在恐怕……彩画。冯氏忍不住瞪了眼彩画，彩画只能不甘心地闭了嘴。杨家的人都有些担心地看向杨如新，杨如新却忽然笑了，看向了彩画。哼，
你又是谁呀？我是大少爷身边的大丫头彩画。彩画对着杨如新有种优越感，神情也变得有些倨傲。冯姨，是不是大家族里的少爷身边都有大丫头呀？杨如新看向了冯氏，将来都是要做小妾的。冯氏点了点头，的确是这样，不过会不会做小妾还要看少爷的意愿，有很多也不过就是丫头，到了年纪都会配人的。那这位可是指定了我们大少爷的姨娘？冯氏摇了摇头，夫人当时调教了四个大丫头，都是从小训练的，是跟影三他们一样的，不过是在明面上的，其实是为了保护大少爷的。杨如新点了点头，然后斜眼看脸彩画，哼，一个丫头而已，哪里来的优越感？你，彩画气得要命，要不是场合不对，他真的很想宰了杨如新。彩画，窦雪梅警告地叫了他一声，彩画只能不甘心地闭上了嘴。对不起啊，杏儿妹妹，彩画也是一时心急而已。你不知道，当年彩琴、彩旗、彩书都为了护着明一哥哥而受伤不知所踪，彩画也是重伤昏迷的，只不过运气好点被我遇到了。这几年也一直跟着我一起在庵堂里等着表哥能回来。窦雪梅含泪看着杨如新，我们也算是相依为命了，他不过是护着我一点，希儿妹妹不要跟他一般见识。窦小姐，咱们不熟，你也别一口一个妹妹的了，我听着也不舒服。你是来找你明一哥哥的，可惜他不在，所以请回吧。姚如新懒得搭理了，起身就要走。星妹妹，窦雪梅急忙起身，你这是讨厌我吗？讨厌谈不上，只是不喜欢而已。姚如新灿然一笑，窦雪梅顿时被噎得胸口发痛。星儿妹妹，我想留下来等明一哥哥，我可以出食宿的。我这里不是客栈，大门在那边，不送。风妈妈，窦雪梅只得看向冯氏。表小姐，大少爷真的不在。冯氏也很为难，不过他才不会主动留下对方来呢。要不星儿妹妹，窦雪梅却忽然扑通跪了下来，我求求你，让我留下来等表哥吧，我……滚蛋！杨如新却忽然沉了脸色，你跪给谁看？来人，将窦小姐请出去。窦雪梅的脸色顿时白了，身体晃了一晃。冯氏有些不忍，她却不会忤逆杨如新的意思，上前将窦雪梅扶了起来。表小姐，你还是先回去吧，等大少爷回来，我会告诉他的。冯妈妈，窦雪梅摇头，我想见表哥，我只是想留下来，给我一间屋子就好了，我没有别的要求，真的，我不会多事的，不会给你们造成麻烦的。他必须要在表哥回来之前让姚如新喜欢他，那到时候表哥回来了也就不会将他赶走了，只要他留在表哥身边，那么就有机会让表哥厌恶这个村姑的。我说窦小姐，你可以去别的地方等，我家真的不留陌生人。姚如新却笑了，你也别死缠烂打的了，我这个人还真没多少同情心。彩画却忍不住了，杨如新，你这个恶毒的女人，你去死吧！说着拔出宝剑朝着杨如新就刺了过去。窦雪梅的眼睛却忽然一亮，瞬间就扑了过去，杏儿妹妹小心！
杜曼原本站在门口，离着有些远，当看到彩画动手的时候，想要过去已经来不及了。就连杨如新都没想到彩画会蠢得现在就动手，不过真动手他一点都不在意，正好可以趁机教训一下这个蠢货，所以早已把鞭子握在了手里，只是没想到窦雪梅竟然扑了过来。虽然杨如新及时出手小将对方推开，却还是晚了一步，毕竟彩画是会轻功的，速度很快，所以只能眼睁睁地看着那宝剑刺进了窦雪梅的身体，扑的一声，鲜血四溅。杨如新忍不住叹了口气，这姑娘为了能留下也真是够拼的。啊，表小姐！彩画傻眼了，她是想杀杨如新，没想到窦雪梅竟然会扑过来，虽然她及时地收了力道，却还是刺进了她的肩胛，顿时吓傻了，急忙松开了手，扑过去抱住了窦雪梅。冯氏也忍不住惊呼出声，雪妹妹，你没事就好。窦雪梅虚弱地看了眼杨如新，别怪彩画，她也不过是有点冲动而已。杨如新看着脸色苍白的窦雪梅，忽然叹了口气，唉，窦小姐对自己也能这么狠，我还真是佩服呢。不仅佩服，还会更警惕，这样的女人实在是可怕的。星儿妹妹，窦雪梅却忽然一着急竟然晕过去了。杨姑娘，你的心就这么狠吗？彩画掉了眼泪，是奴婢的错，求你救表小姐。姚儿心的脸色有些冷，没有搭理彩画，反而招呼杜曼，将窦小姐送到后面的厢房吧，让师傅给她上点药。杜曼就叫了尤氏、秦氏过来帮忙，将人抬去了后面。你是自裁，还是我动手呀？杨儿心这才看向彩画，语气很轻松，但是却让人心生寒意。你，彩画的脸色一白，哼，作为一个下人，敢对主子动杀意，你觉得你主子还能容得下你吗？杨儿心微微的挑眉，我是大少爷的奴婢，不是你的，你没资格处罚我。我是你大少爷的媳妇儿，你说有没有资格呢？杨儿心却笑了，你做梦！彩画看向杨儿心的眼睛，就跟淬了毒似的。都是这个村姑才让大少爷放弃我的，也是这个村姑让表小姐受伤的。你不要以为迷惑了大少爷就真的能成为大少奶奶了，你有没有资格可不是你说了算的。你去死吧！彩画忽然再次发难，抬脚一下子将地上的宝剑踢了起来，朝着杨如新就飞了过去，直奔他的咽喉。杨如新的眸子微微一眯，顿时闪过了一抹杀意，不过他的鞭子还没出手，斜刺里就飞出了一把宝剑，将彩画的剑给击落了。影三从天而降，接住了自己的宝剑，看了彩画一眼，却什么都没说，退到了一边。刚才自己太大意了，毕竟彩画是大少爷的人，却没想到这个彩画这么蠢，还好大少奶奶没事儿，否则……只是就在影三刚站稳的瞬间，只见一道绿光从外面飞了进来。小绿！姚儿心急忙叫了一声，这个彩画的确该死，但是却不能他来动手，既然是顾清衡的人，那就交由他处置才好。彩画感觉胳膊上一痛，整个人就踉跄了一下，一下子跌坐在地上，一双眼睛变得惊恐起来，因为在他眼前一条碧绿的蛇正吐着信子看着他呢。虽然不认识是什么蛇，但绝对是剧毒的蛇，
齐王抬手点了自己胳膊上的穴道，防止毒素蔓延。小绿鄙夷的丑脸彩画，趁着本大王不在，竟然敢欺负心儿，要不是心儿阻止，我一下子直接送你去见阎王。就在此时，一道银光闪过，小银也跟着回来了。原本蛇夫妻正在外面掏鸟蛋呢，结果自家的夫君忽然就往回跑，说是心儿有危险。果然有人不自量力，只是夫君咬了对方的右手，那自己要不要咬一下对方的左手呢？冯氏叹了口气，彩画这丫头是自己找死，真的怪不得别人。彩画看着后进来的小银蛇一个劲儿地冲着自己吐信子，那架势就是要扑上来，浑身的血液都凝固了，这才发现自己之前错了。大少爷看上的人怎么可能是一无是处的村姑呢？是自己轻敌了，不由得苦笑了一下。我技不如人，要杀要剐，悉听尊便。本集播送完毕，欢迎大家继续收听《纳席山里汉》。